发言啊，我想在这个第一轮跟第二轮中间哦，看看是不是大家对于三位男人啊刚刚所提出来的一些精辟的论点啊，有什么样的意见啊，可以请教。那我是希望这样子的啊，因为我稍微给大家程序上改一下，所以是不是我们先有几个问题啊？那每一位提问的时候呢，就尽量不要超过两分钟啊。那这样子大家有一个互动。那等第二轮呢，三位女谈人啊在回应的时候，我们大概还有四十分钟的时间啊，四十分钟啊。那再请大家呢畅所欲言，这样好不好？来，那我们请这位朋友开始。就是洪县长，然后陈老师，然后景记，还有黄老师，各位好。那我现在有几个凌乱的问题啊，就是第一个是我觉得这个预算问题啊，就我个人来看，就是我们法制都是跟欧美日学的，但是实际上欧美日本身的预算问题大致上是也算非常严重的，所以实际上这本身也会有排挤的问题嘛。所以其实我不知道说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例子给我们做参考，就是在世界上来说。那再来就是说还有就是刚才其实简介提到那个表现形式的问题。那因为我之前看过居零一这个临时政府，其实这网页他们有在做这样的尝试。那当然我自己是有在做这种产业界财务分析啊，所以对于政府的预算分析不是这么熟悉，今天学的蛮多的。但是我只是说建议说，是不是因为我觉得他们可能懂资讯的不一定懂这个预算嘛，所以看这边是不是有机会可以跟这个 GDP 这边，然后他们有这个多媒体还有软体的方式，然后做呈现，我觉得这是一个可以去思考的方向。那再来就是说，公务员的部分的话，就是我比较好奇，就是说，因为其实就是很多部分其实看到公务员虽然比民企人慢，但实际上很多部分都自动化。那我不知道说是不是理论上来说，其实公务员的人数是可以大幅下降。那我不知道这会造成其他社会问题会怎么办？那就是说，理论跟实务还有这个自动化的部分，我不知道这个问题怎么样。那最后一个问题是说，这个预算互相排挤，其实在不同的市，像刚刚提到的这个黄老师提到的这个教育问题，还有像刚才景记提到各个地方，其实都有这个预算排挤的问题。所以其实张国成老师他其实有提到，就是说这个柯文哲他说他想要把这个全省做的跟台北市都一样。但是张国成老师的评论说，如果是这样的话，就把台北市预算降下去。那我相信说，像预算团，比如说教育团体、教育公民团体，或者说像台北市长，他如果说我现在出来带头是要把我争取预算降下去的话，我相信就是这蛮违反人性的。所以我不太知道说，对于有心关心公民运动，或是关心每个地方政治的人，他到底要怎么做才是一个比较合理的分配？好，那一个人就讲四个问题，那还有没有？还有没有在座的？来，大家好，那个我是淡江大学经济系蔡明芳。那我想要问一下在座各位，就是说刚那个洪县长有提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台湾要做这个餐饮式预算哦，几乎是不太可能。就是先前讲的两位先进，他们只是没有讲的明白。那主要就是可能我对这个预算啊，那可能说赤字很大，那这种预算的审查变成是一种形式的审查，所以你要真的进到这种餐饮式预算好像不太可能。可是我想要问的就是说，比如说在前几场大家都有提到巴西的例子，那像在这样的国家里面，难道他们的预算赤字就不严重吗？那如果他们的赤字也是很严重，那为什么他们还可以实施这种餐饮式预算？这是我的一个问题。对，谢谢。好，那我们再一位好不好？征求最后一位，有没有？大家不要客气。好，我们的座谈会我们自己发言。来，请那边来。我是文化大学国贸系黄瑞芒。那我提一个假设的问题是，如果现在我们只能做一件事，我要问三位那个语谈者，我们只能关于预算，你也可以啊。我们只能做一件事啊，最重要的是，或者是最紧急的是，你会选择做哪一项？好，那三个问题啊，因为我们有三位语谈者啊，所以我不
故意就三个问题，开玩笑，你们可以想一下哈，如果等一下，那我们怎么样？我们从这个还是来刚刚翠君，你休息比较久了。我虽然休息比较久，但是刚刚在仔细的听，所以没有真的在休息。我在回答这些问题之前，其实我想表达一件事，就是我在1993年有机会开始跟随洪县长，那是洪委员，然后就去当兵，那最后再去跟随到1999年这样子。我必须很感动的跟各位报告，当时的整个不管是媒体界或者是评论界，在看这个国会议员的时候，他是财经立委。那财经立委的表现就是常常让在台上的不管是财经官员或者是预算的编列，他哑口无言，然后凸显出那种预算编列的荒谬啊、不合理性等等。那过了到现在已经将近20年，我常常会在想说，如果这时候洪县长还是那位财经立委，我们的预算会怎么样的一个改变？因为到今天我们看到立法院的财经立委指的又是什么样的财经立委？是财经界的财经立委，不是真的在看预算的财经立委。我们国家就从洪县长之后，没有人真的在关注这些的一个合理性。所以刚刚黄老师在问的，还有其他几位您现在问的时候，其实我心里很感慨的说，当时也没有那么多的时间，或者是有自己的事业，所以没办法继续的在这一个领域来做。那今天可以有这样的场域跟大家在对谈，我觉得预算第一个要做的，也是最重要的，就是把它的透明度更为揭露，因为时代真的改变。当年呢，洪县长领导的团队要分门别类，然后每天报纸来是要分类的去编号剪贴，然后看到预算的每一笔呢是要去，都是纸本，当时全部都纸本，没有电脑化，所以你要去做对照，然后再自己用是要去加总，然后看它的每个预算的差别。而今天只要一个 Google， 我们就可以立刻找到那么多的关联性，但是送来的预算还是纸本，就算它是 PDF 档，它也不让你可以预算，它不让你可以做相关的。所以我一直很在想说，今天如果我走在街上，看到有一个工程在进行，我直接用 Google 就可以知道这笔预算是为什么花的，然后到底它是用哪一笔支出，然后它是用年度的，还是它是用哪个项目，或者是刚刚讲的就是里长它叫做预约式的工程项目，然后为什么有的路该挖了3年都不挖，但是有的路那么好挖，一天到晚在挖。如果说大家都可以发现每一笔钱都跟你的周围，然后经过某种程序在做，会比为什么刚刚有一位年轻人问到说巴西的案子，我有去审问一下，其实他最近运作也有相当多的困难跟课题，然后最重要我觉得是因为大家都在忙，台湾忙人多啊，就是大家为了生计在忙，我们不可能像一些开发中国家的那些公民团体，因为我们的每个人的机会成本都很高，你要养家活口，所以你不可能去盯着那些去参与那么复杂的公民参与的形式，所以我会蛮呼应说把电脑化跟现在的，因为有些很新，那我们393的另外一位团队成员，他现在就在安排跟 GDP 来做，或者跟维基来做合作，因为这些我也不是很懂，因为也超乎我可以想象，但是我的感觉是他应该可以做得到，就是说当我们看到为什么有些社团他可以领到这些补助去假修假练，然后这些钱呢他还认为理所当然可以去绑装等等，这个如果慢慢可以揭露出来的话，对预算应该会有帮助。那我也拉回来说，事实上其实预算最重要在于一个预算财政的纪律跟财政的精神，那有机会的话，如果说洪县长可以再领导我们，或者是再创造一个新的团队，因为我20几年前听他在
题也是从经济学的概念去看预算分配的合理性，那今天又加上说从政治的观念去看这些事情。我想刚刚提到说举新还旧，什么叫举新还旧？每年的债务呢，因为它都三年长期，三年到期，短期一年以内，所以三年到期就一定要换账单。那宜兰县的债务将近300亿，那我曾经一年，因为本来一年大概都短差16亿多，那我到了第一年，我让他稍微平衡一点，第二年有盈余11亿，所以拿了3亿去还，财政部就给我表扬一下，我一往回看，还有300亿，你还不了，你还不了。可是刘振龙可以一年借40几亿，一年借50亿，这样子持续的在借，那个就是一个没有财政纪律的情况，却大家可以去接受它。然后比如说他开办了营养午餐的不排户，那你在质疑他的时候，为什么他要办这个？他说因为学生里面有分，有些人免费的，有些人有钱的，那免费的就会遭受到歧视啊，因为他好像比较穷，所以我要开办不排户，大家都可以免钱的吃。可是问题是他是拿举债的钱来办免费的营养午餐，但是天下又没有免费的营养午餐，所以我常说苗栗县是把后代子孙的营养午餐拿来这一代当免费的营养午餐，当他自己的人情。那借钱会怎么样？每年宜兰县大概有70亿到80亿的债务会到期，到期就要进行所谓的举新还旧。举新还旧很简单，你把它想就是老鼠会，我借钱之后我本金都不还，我永远只还利息，那时间到我跟你换贷，我本金一样挂在那边。可是因为宜兰县呢，因为它超限，它的债务超限，那前面被证明说是做假账，这是彭县长他们不愿意做的，就是去虚列税入。那宜兰县用做假账的方式去一直借钱，借到你不敢再做假账的时候被纠正，所以我有一张单子50亿到期。那50亿到期呢，我们的同仁就说处长50亿到期了，那我说好，那就借新还旧。他说台湾银行不借了，我说为什么不借？他说因为审计监察院纠正，所以宜兰县不能再借钱。我突然间才知道50亿有多大，反正觉得是个名词而已，像我们从来没那么多资产，也没有欠过那么多钱，50亿怎么跑啊？所以那时候就每天到财政部门口去等移速的部长下班，每天5点，因为他根本就不接见你，他知道你来就是要钱，然后就每天在那边等，等到好不容易堵到了，已经堵了快2个礼拜，每天堵，他才去台湾银行董事会讲话，就50亿借我们，但是我们不能再新增，然后要重新还。过了这件事之后，我觉得财政就很好做了，就是人家都问说啊，黄处长你怎么有办法让他可以平衡？我说我有3个法宝，我就哭穷哭穷再哭穷。但是又回到了刚刚黄县长讲的，这样哭穷会不会有排挤？会不会有排挤？但是真的大家浪费习惯，每次都说挤过酒壶啊，所以大家都没有那个钱的感觉。可是因为那一次哭穷之后呢，宜兰县在土地的规划或者工程的施作上面，忽然每个局处会觉得，哎，我们应该怎么做才能够比较有卖相，土地比较有卖相，或者活动比较会有人来。所以慢慢的，他这2年的财政就至少活得下去，至少呼吸得下去，没有新建新增额度，但是至少收的活动会啊，活动的收入或其他，它可以慢慢的平衡。可是路还很长，那我会觉得说，因为缺少一个更强的公民力量，那个公民力量就是我都知道那些钱呢，不是我这一代的钱，也是我后代子孙的钱，所以我才会开始跟其他朋友在推，就是世代，因为看到太阳花才觉得哦还有希望，因为他们还会冲嘛，那我们都
突然被那个窟窿啊，一直扩大扩大，但是那种精神啊，所以还是需要有去对财政纪律，愿意去追求财政纪律的行政首长，他应该要被鼓励，而不应该要被处罚。洪县长一上任之后，就去删除了议员的小型工程配合款，议会从此不合，不知道他承担多大的压力。所以报纸在写说，赖市长做什么？其实你注意看，追到最后，其实有人想做的都比他还早。但是这些台湾就是迷失的财政部分，迷失了20年。从1993年精神以来，台湾的国债从5900亿涨到现在5兆9000亿，刚好涨了10倍。而这10倍的成长，我常常在讲，就是我们缺少国会或者地方议会对财政的专业监督啦。你议员可以不懂预算书，你立法委员可以看不懂预算书，可是不应该你的议员跟立法委员的助理没有人看得懂预算书。有多少议会的预算书是整本摆在那边，也懒得送到他的服务处，因为还要办公室还要再送，就直接摆在他大会的桌上，然后时间到了再收掉。苗栗有将近20年，应该是今年第21年吧，预算一毛钱都没有删，每年的预算都维持一样的金额，就行政部门送多少，立法部门就通过多少。所以我会真的呼应到刚刚三个问题，我都觉得预算书的透明度在比较有预算精神，特别是负责任的预算精神的态度之下，把这个透明度拿开。为什么要讲负责任？不是说拿出来才比说，那个社区有分到500万，为什么我这社区没有？然后我去跟你讨这500，这样讨下去，大家的概念如果只是去看说别人拿到什么，我没有拿到什么，这样子还是扯不完。所以我会觉得，还是要有一些比较高层次的对于预算精神的探讨。那巴西的案例呢，我觉得是在那一种经济环境跟社会结构底下可以推动，但台湾今天如果你真的推动的话，谁有时间？到最后可能是一些你退休后 的老师最有时间，因为他最能够论述，你最有时间。那我必须讲说，像我们社福的很多预算的征用会出现这样的情况，换一个内政部社会司的司长，或者换一个司长熟识的老师，就会出现不一样的服务计划跟加盟的计划。那这种计划呢，都变成把政府的预算再做一些理念的试验，可是这种我都觉得非常的浪费，因为不是从真的需求浮现起来。所以如果今天你这个巴西的经验换到台湾，你能够跟我讲说是最弱势的人会去开会，最穷的人会去开会，我觉得那这样我还可以相信这些钱会落到这些人的身上。如果你只是形式上这样，只有会开会的人来决定的话，我觉得未来开会的人他所决定出来的参与式预算的配用，可能就那些里长啊、协会的总干事啊什么，那出来的我就很担心他最后也是小圈圈在做。那我的发言大概就到这边，谢谢。崇哲兄刚刚讲的大部分都同意，只有一点不同意，就是我不觉得参与式的预算在台湾并不会推动。讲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就如刚刚崇哲兄在讲太阳花学运，是太阳花学运有很大的启发，这学生都可以在立马一个月的，不能花一个礼拜来省预算。还有在场的各位都可以从第一场听到最后一场，在礼拜二这么宝贵的时间，那不能花一点时间来做参与式的预算。所以其实我对台湾来做参与式预算，我是觉得这个时间点的条件非常成熟。当然其实有一个惯性，就是人对不确定啊、
未知的事物啊都比较保守。譬如说苏格兰，我不知道我独立公投独立之后我会怎么样，所以就选择保守的一个。那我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服这些保守的，我们要怎么去做参与式的预算，它的规则怎么做？就刚刚有提到一个问题，说那会不会对预算产生排挤？有一个最简单的方式啊，现在台北市政府就来做啊。那台北市不是要推那个房屋税、地价税的实价课征吗？那以后新增的这些税收本来就是地方税啊，你新增一亿，我就再给你一亿，加起来两亿，你们地方自己决定。这样游戏规则够公平吧？那对现在的预算排挤程度应该是最小的吧？那能不能来做？我想非常容易做。一个社区，他一定最知道说我这个社区哪边最需要预算来做。我不是说要把参与式预算推到全部，所有中央政府1兆9000多亿的预算都拿出来全民参与，但是有一部分本来就是市民该决定的，本来就是你应该参与的，只是因为你不决定、你不参与，或者你没有管道参与，现在你的议员帮你决定了，现在你的选区的里长帮你决定了，那这些人的参与跟你去参与有没有不同？为什么一直讲议员各个管道、里长各个管，代表你的参与跟议员的参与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对参与式预算，我是觉得从太阳花学运之后，这些学生可能包括在场的各位，可以在立法院门口用审议式的民主决定了这么多事情。那这几场座谈下来，我是很有信心我们要做参与式预算应该怎么做啊。当然就如刚刚文化黄老师讲的，如果要做一件事情要什么先来做，那有人提到说还有像 GDP 的形式啊、财务透明度啊，我想如果要我做一件事，就是坐在这边跟大家谈参与式预算应该怎么做。我就是想要花时间跟大家一起翻译国外的手册的例子应该怎么做。我就是想跟大家一起计划，我们是不是参与式预算论坛办完了，我们来出书；我们是不是参与式预算论坛办完了，来办志工培训；我们是不是年底市长选举完的时候去跟他们谈多少预算，让我们来推动参与式预算。所以我对参与式预算是觉得还蛮有希望的这样。然后刚提到预算的问题。我想现在的预算就行，由刚刚黄县长在讲的，真的是流于形式。这个流于形式哦，恐怕比都市计划那个墙上画画还要严重。讲个例子，就是说有时候相对的一些财政局长聚在一起，我们常讲一个笑话，说：“哎，你当做财政局长做了20年了，那你当初怎么进来的？”最有名的笑话就是，我去参加一个面试，有3个人去面试，一个诺贝尔经济学奖，一个物理奖，另外一个就是。那诺贝尔物理奖得主，他去看到那个财政局长应征的口试题目叫1+1，他就用物理的各大定理证明1+1等于2。那诺贝尔数学奖的得主就用数学定理证明1+1等于2。那应征上当财政局长那个人悄悄把门关上，你希望我说多少？所以当然是第3个当上财政局长。那为什么会这样讲？现在预算就常常出现这种，你需要我怎么编，我就编得出来给你看。例如说，我昨天真的差点，我是在家做哈，就整理预算整理到一两点多，再写一篇《明报》的社论。那我就在看今年的中央，明年度的104年度的中央政府总预算，它真的很多预算是，我后来下一个蛮重的标语，我都觉得我这样讲好太重。但是我觉得从黑心食品给我很大的启发，就这部预算真的是黑心预算。怎么说？他税入编了1兆7000多亿，那税出编了1兆9000多亿，那你税入比税出少，那你去举债，你还反映说税入税出很不平衡，对不对？结果现在的财政组织是膨胀税入，把税入的膨胀作假。例如说，我拿一些我根本不会试股的预算来试股，拿一些我根本不会卖的土地来念进去预算，说我准备卖土地，拿一些。税收，说我明年会收到这么多税收，而且这种事情我当过财政局长，我也知道。以前议会问我说：“你税收变那么多，你明年有办法执行吗？”那时候县长都教我讲一句话，说：“你就跟议员讲，政务官没有悲观的权利。”所以呢，我也是这样编。好，那真的出问题就是出现在这里了。你看你的税入实际上没办法执行那么多，对不对？但是你税收编了这么多。那税收是各个局处在使用，他们会不会真的使用？一定都使用。有没有听过消化预算？到11月、12月外交部的预算，可是你的税收是虚编的啊，那到时候怎么办？
现在已经都用了，都用在里面了。那最麻烦的问题就出现在现在的财务人员啊，财政人员又艺高人胆大，调度能力都特别好。怎么样叫调度能力？你知道吗？财政人员、主计人员开饭店哦，开100个房间的饭店可以住101个人，你相信吗？因为如果是100个房间都住满了，来了第101个，来请第一个房间的人搬到第二间，第二间的房间的人搬到第三间，那这样搬终究会变卡啊！最后那100个人要搬到第一间的时候怎么办？对不对？但是就是利用这个时间差，第100个房间的人要搬到第一间的时候，那101个客人去住那第一间，他已经住完了，已经退房。那财务调度就用着这个时间差在不断的这样 roll over， 不断的循环。所以呢，你到年底的时候，预算税出都执行了，但是税入却没有那么多税入进来，因为你知道那是虚编的啊，那个预算更没办法执行啊。一执行，你可能这一家国营事业公有的银行，可能经营权就被人家拿去了啊，就会变又变成落入财团手里了啊。那你一执行，那块公有土地就卖掉了啊，你那块公有土地根本就没办法卖啊。那在税收到年底，景气就真的没有那么好，你没办法收到那么多啊，那就只好用财务调度，不是去举债去跟银行借，那就是工程款我付不出来。会年后再来请，就靠着这个时间差财务调度在这样支撑。那这种预算不叫做黑心预算，什么叫黑心预算？其实我去昨天整理到半夜，就是我在整理一个事故预算，明年度的预算变得600多亿就要事故。想得到的国营事业，像兆丰金啊、中油啊等等，都说拿出来事故。可是你看以往的年度啊，接近3000多亿的预算。事故预算是没办法执行的啊，你已经3000亿没办法执行，再变600亿，那600亿有办法执行吗？我再整理一个土地的预算，土地的预算也是啊，类似的例子太多了。预算的税入的执行率常常不是很高，为什么？因为那个税入根本就虚编。讲一个更好笑的，今年103年度的例子，我讲给前部长林全鼎，他觉得不可思议。我说你看，这一定是做假账。他说为什么这样讲？人家主计人员有他的尊严。我说今年的烟酒税跟去年编的烟酒税一模一样，数字一字不改。他说怎么会呢？我说是啊，台湾人会今年抽一样多的烟，喝一样多的酒吗？这不合理吧？啊，但是预算真的就这样编，这个税入的编法跟税收的编法就让你的预算呢很不实际，而且呢就显得你真的是为了以后调度啊、艺高人胆大在做这个事情。那我再来回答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台北市跟各个县市政府其实是不平等的，是不待遇上是有落差的，那应该怎么做？难道台北市就向下平均吗？台北市就不要花那么多钱吗？其实想来想去哦，台北市如果不花那么多钱的话，恐怕台北市应该过得更好。我回家有遇到过挖马路吗？我常常礼拜五晚上遇到在挖马路，你知道挖马路那个路平砖花多少钱吗？6年花111亿。111亿，6800万，对不起，还少一点零头。6年哦，投入这么多。那你们有去交九转运站啊，去那个金站啊转过车吗？那个地方就是交通用地嘛，他就是为了盖一个站。然后他说他 BOT 可以省很多钱，对不对？所以呢，楼地板面积里面啊，坐车站的就5%，其他都是卖场。他说这样省很多钱，对不对？这个就是导火为因嘛，台北市政府在做这种事啊。你有在忠孝西路开车开一开，经过那个公车专用道，却卡在中间，不知道怎么办吗？左转也车，右边也车，不知道怎么办？但那个公车专用道为什么不拆除？因为他还没有到报废年限，不能拆除。但是他也没办法真的去使用，因为如果忠孝东路火车站前面忠孝西路的话，那个公车专用道真的一使用的话，所有公车会。往下排过地下道，排到喜来登饭店，甚至会排到忠孝新生站，可能还会排到 VR4 的收购门口。那这种预算台北市政府就这样在花、啊，啊、相反的哦，台北市政府的税入他有没有努力去执行？我不知道我没有讲给你们听，但是我曾经在一个研讨会，那个台北市的财政局长说，我对台北市的财政充满敌意。他举一个例子，他就说台北市是唯一在努力做税入的。台北市在课豪宅税，所以我们努力在充实自己的税率。是啊，如果以台北市，财产税啊、地价税啊、房屋税这些1500多亿，如果认真去努力，还真的还可以收到不少钱。
那台北市政府就不需要一年收中央政府那么六七百亿的中央统筹的税款，可以把这个中央统筹的税款分给其他县市比较需要的中央统筹的县市，那这真的是好事啊。可是偏偏这个事情，它当场质疑我就发生在我身上。我一天非常高兴，我太太回来跟他说：“你知道吗？我收到豪宅税的通知单。”他说：“那他讲多少钱？”我说：“这不是钱的问题。”这是对我一个南投小孩来台北最大的肯定，因为我在台北20年的啊，那我买了一个房子竟然被列为豪宅，这对我不是最大的肯定，什么是最大的肯定？我跟太太说，我跟太太说，你放心，我来去睡了，光这一张证明就证明我们家是豪宅，要卖的时候一定是涨好几倍的。结果呢，过不到一个月，他说，啊、对不起，我弄错了。你家不是豪宅，你知道对我打击有多大吗？觉得我人生还需要再更努力。后来才弄懂为什么，因为他们打击面太大嘛。这些建商的朋友，这些住地堡的朋友，每个都会说在忙，所以他就把豪宅再加一个更严格的定义，然后打击的面呢变更小。所以台北市有没有在做财政努力？做很小很小的财政努力。好，所以台北市的财政有没有减少花费的空间？非常多哦。台北市要不要办花博？办花博要不要花那么多钱去办？这也是种，对不对？台北市要不要办世界大学运动会？如果要办，是不是有更节省钱的做法？台北市政府为了办世界大学运动会，他去林口要盖一堆选手村，然后那些都是硬体建设，对不对？啊，那些世界来比赛的选手在台湾住多久？那你比赛一个月好不好？那你盖那个房子是可以住多久？那你为什么不去想一个方式，是用 homestay 的方式？你家可以让人家住吗？你可以把台湾文化带给你，你可以当翁爸翁妈，把你台湾的文化、台湾的人的待客之道，台湾最美丽的风景就是人嘛，可以带给这些选手。哎，这样是不是就省了很多钱？你可不可以去协调，像国巨英雄馆啊、一些旅馆啊、闲置啊，你该怎么办？你可不可以去协调大学的宿舍，在暑假期间把它让出来，让学生入住？一样的事情可以做到，但是不用花那么多财政预算。但是我们政府呢，都选择现在的政府了哈，都选择用最花钱的方式在做。啊，台北市就常常出现这种让我们觉得又生气又好笑的事情。有没有听过美和市？有没有住在美和市？美和市是第一，也不能说第一州哦，太多了，是监察院认证的弊案，有没有？监察院说，如果美和市不是台北市政府这样土地建设的话，大概还可以多赚110亿，110亿。就类似这种例子，如果林林总统加一加的话，台北市其实有很好的财政空间，可以带给大家更好的生活。但是我看到的确实相反是，有一个台北市长候选，刚好又是连胜，我是每次都针对他的。他说。如果台北市政府喷石油，它可以让大家享受跟吴乃一样的待遇。我想到吴乃的待遇，就想到吴乃的皇室，那就是他要过皇室的待遇，不是我要过皇室的待遇。然后他说借钱呢来做社会福利呢，这种事情我必须拍胸脯说我做不到，我必须告诉袁政府，照预算法借钱就做社会福利啊，不是你做不到，全台湾的财政主计者也都做不到，因为他违反预算法。因为借钱的人 的收入就是资本人的收入，他只能去做硬体建设这些资本人的支出，不能去做经常人的这种消费。不是你连政府做到，大家都做不到。从来也没有人家举借钱去做社会福利这件事情。所以类似这种事情，就是说整个台北市的财政管理是可以更有效率。台北市的财政思维呢，很多时候我反而觉得它应该是减法逻辑，我不要做路云专案，但是我一年道路的养护。如果你是自来水公司或什么，你要挖，你在某个月份非常便宜，就这样挖。其他月份呢，开挖道路的钱呢变三倍五倍，你要挖就挖。那我这样路平的需求量就变低了吧？因为路平的问题就出在说，我不去做路平，可是你家自来水不通，你就会叫自来水公司来挖。一挖了那个道路人就会出问题。但是如果用这种价格机制，一年内哪个月大家都集中那边挖，挖完就路平。那大陆就很好做，很好走，我就不需要六年花1,116,800万再做路平专案。还有类似的例子很多啦，包括台北市的人事预算可不可以减少？
这个例子我讲给你听，台北市的人事预算啊，台北市的人事预算决算是我这102年度的353亿。对不起，我没有包括中小学教师。中小学教师这个现在编在台北市的地方教育发展基金的特别收入的基金预算里面，它用的费用是448亿，所以这两个加起来呢是800多亿。台北市一年的用的费用是800多亿，那这个人事有没有检讨的空间？我想这个都可以讨论。啊，对不起哦，我还没有加台北捷运公司、市立联合医院。一些作业基金的一些用的费用，这些加，其实台北市政府可以去减少，可以去缩减，不需要去浪费预算费用。那再加上台北市有很多税入是没有努力去课的，他努力去课的话，他就不需要跟其他县市政府去抢这个统筹管理资源。所以我林林总总讲了一些了，然后希望有回答到大家的问题。如果没有的话，第二阶段可以再来讨论。我想再把时间留给黄县长。